我俩在一起一年了，现在他刚毕业，每天游手好闲，无所事事，我越来越看不到我俩的未来。我留在昆明不就是为了陪他等他到毕业吗？我为他付出这么多，他不应该开开心心的吗？他说的一直对我好，最后就是让所有人把矛头就指向我，让我里外不是人。我真的是掏心掏肺的对他，什么事情全都是以他为中心，为了他我可以做任何事情。他对我的好并不是我想要的，我现在真的压力特别大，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你总是有办法轻易。一段怎样的爱让一个人在爱当中窒息呢？掌声有请这一对，有请男嘉宾小孙，23岁，来自云南，无业；女嘉宾小赵，21岁，同样来自云南，是一名学生。来，有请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哈，同学吗？对，是同学。大学同学。他是学长，大我一年。你现在资料上面说无业。我现在主要做一些兼职。哦，兼职。谈恋爱谈了多久啊？一年多。学长追的你是吧？对。我们是在一次朋友聚会上面认识的。哦。当时感觉比较特别吧，我就找朋友要了他的微信，跟他慢慢聊，然后认识的。哦。他的爱让你窒息了。对，我现在感觉压力特别大，他身边的所有朋友还有他父母都觉得，他现在一事无成，都觉得是我造成的，就是。哎，你这姑娘怎么这样？怎么这么不懂事啊？怎么这么任性啊？就死皮赖脸的缠着我儿子，他父母就觉得是我害了他儿子现在没有工作。不，这个什么意思呀？他说就是当时我父母不是在曲靖为我找了一份公司职员的工作嘛？我没有回去。然后父母就是以为是他的原因吧，就打电话。父母见过他了哈？没见过，但是打电话给他。他妈有一天就给我打电话。哎，你是谁谁吗？我说是阿姨，怎么了？然后他说你怎么把我儿子绑在昆明了，不让他回来？我就觉得很纳闷，很奇怪，关我什么事呀？我就不知道有这件事，他就没有跟我商量。哎，我问一下啊，就是当初他毕业，如果他跟你商量，你觉得他应该留昆明呢，还是回老家呢？如果他在昆明好好找一份工作，好好上，那我当然希望他留在昆明，就待在我身边会比较好啊。但是他没工作，我就觉得回去有一份工作已经很不错了。但我宁愿异地一年，然后等我毕业了，可能会去找他，也可能会留在昆明，那到时候再说这些事。在一起的时候都这么多矛盾，如果异地的话，那可能两三个月我们就会分手了。哎，你们在一起都有些什么矛盾啊？就有时候我待在家里为他做饭啊什么的，他。都不是特别理解，他认为我无所事事的。那可不是嘛，你不去上班，不去奔前程，这么年轻，你做什么饭呢？你是这么想的是吧？对，你看他都不上班，整天在家晃晃乎乎。那你现在所谓兼职是兼什么职呢？小伙子都干嘛呀？就是发发传单，一些展会，然后去一下。那你生活费自己挣得出来吗？生活费勉强能够维持吧。啊，现在经常吵架吗？对，就是为什么吵呢？就是因为他没工作才吵，因为他整天在家晃晃悠悠的，他也不出去找工作。当初说的好好的，现在就变成这样了，他就在家带着玩手机。哎，你当初喜欢他什么呀？当初就是同学聚会嘛，他看着呆呆的，然后话也不多，但是他跟我就会多说那么一两句，然后觉得还。这个男人还挺特别的，就看着他老实有安全感。然后后面他就会送一些小礼物呀，玫瑰花之类的。就慢慢聊着就在一起了。他现在还送你礼物吗？偶尔会吧，就是一些很小巧的礼物。高兴吗？心里面还是挺开心的。挺开心的不就好吗？支持他就好了，说好好去工作嘛。但是他就是不好好工作，我跟他说了好多次，叫他出去找工作，他不去，他不找，那我说我帮你找，因为他性格就是有点那种弱弱的，然后他不喜欢跟人家说话，那我说我好吧，就帮你找一个那种酒店前台的工作，然后去上班了，就是上了快半个月吧，有一次我生病，就是发烧感冒就挺严重的，
他就死皮赖脸的要缠着我说我不去上班，我要在家里陪着你什么的。我就说我没事的，你去上班。你当时生病这么难受，我忍心放弃你去上班吗？我肯定要留在身边照顾你啊。但是我那个病又不是很严重的病，而且我都跟你说了我没事。那刚开始那一天我确实是挺难受的，而且你跟公司请假说陪我一天，我跟你说的好好的，后面你必须去上班，你当时怎么答应的？你说好呀，但是后面呢你非待在家里。你看其他人生病都希望有个人陪在身边照顾他，为什么我留在身边你还觉得不好呢？我就是希望你出去上班呀，因为那个工作才上几个星期，请假真的很不好。哦，你居然不感动啊，姑娘。就是他刚开始的第一天留在家里挺感动的。对，但是后面我觉得这样不好。那你那个病几天以后好的呢？就打针输液不是要输三四天吗？输三四天，我说第二天叫他去，我自己可以的。但是后面那工作现在还有吗？没有了，丢了。哦，就是因为这个。对。你不觉得后悔哈？我只想照顾他，当时也没想这么多嘛。哦、因为工作肯定没他重要。啊、他是最重要的，是吧？对对对。反正我超级受不了他，他经常会做一些让我里外不是人的事。他上次买了一个包给我嘛。一个包。啊、就是一个很小巧的，然后那个包我还特意问了一下他。他还跟我说，哎，那个包才300块钱，人家打折我才买的。但后面一次偶尔机会跟他朋友吃饭，他朋友就说，哎，你那个包就是小孙就是5000多块钱买的包吗？我说什么5000块呀，明明就是300块嘛。而且他那个朋友眼神特别不对，他就扭头就跟那个旁边的朋友说，你看他女朋友就是一个拜金女，以后可千万不要找这种女的。我就很委屈，真的，我就超级觉得不好。因为上次的事情，我跟他吵架了嘛，看到那个包，觉得他会很喜欢，我就找朋友借钱买下来送给他的。好，那你为什么不跟他说是5000的包，说是300的包呢？如果跟他说实话，他肯定又会生气的，他又觉得我乱花钱。哦，那个钱还给哥们儿了吗？钱现在还了。哪来的钱还的呢？做兼职慢慢挣的呗。还行嘛啊、哦，但是你哥们儿都觉得他拜金呐。当时我也只是想哄他开心，没想这么多吧。你就不要这么在意别人的看法嘛，你开心就可以了。你觉得我开心吗？那个包像5000块钱，我一直供在那里呢，我都不敢背。供在那？对，5000块钱的包呀，我现在我都不敢背，我就放着那里呢。而且你身边的朋友都说我是这样的人，但事实是，我觉得我自己，我自认为我很懂事的一个人。不是这个，我问一下。仅仅就因为这一次借钱，还是说这种事其实也频繁的发生过？就是还有出去吃饭，吃饭怎么了？他会点一些很贵的菜，就哎，这个不是你特别喜欢吃的吗？什么什么的。他朋友就说，就会觉得吧，就是说你看这种女的就会就吃好的、穿好的、用好的什么的。嗯，还有什么事儿是你不能接受的？就像前不久吧，我闺蜜跟我借了1000多2000块钱，然后我跟我闺蜜就要嘛，因为那时候经济比较紧啊，我就问她要了一下，她就跟我说她没有，然后就吵了一下嘴。但是我觉得这是我和我闺蜜的事情，对，但是她不知道从哪听来的，就跑去跟我闺蜜吵了一架。不是你跟人吵什么呀？当时她打电话问闺蜜要钱嘛，然后跟闺蜜吵架，看到她受委屈我就特别生气嘛，然后我就找她闺蜜说了一些狠话。你说的什么狠话？她还说我闺蜜什么钱品不如人品，你这种人不配和我女朋友做朋友，你给我滚，以后别来找我女朋友。就我后面是从我另外一个朋友口中知道的，我现在怎么跟我闺蜜解释她都不听，还叫我滚，你现在才不陪我做朋友。我问问她，哎，你是觉得她闺蜜欺负了你女朋友吗？还是说她不还钱？哪件事让你气愤？她欺负我女朋友，我挺生气的。哦呀，这个男生好厉害，就是在你的世界里除了他没别人了，对不对，孩子？是的，他就是我的唯一。他是你的唯一啊？对。今天唯一是要跑是吗？我真的受不了他，我觉得我自己压力很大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他确实是这么对你的是吧？对、就是、他对你好吗？你客观的跟我们说说。好。他说你是他世界的唯一，他是只是嘴上说说，还是你也是这么感觉的？有的时候
也有行动，有的时候他就是嘴上说说的。哦，他不顾及我的感受。明白。就如果他现在找一份工作的话，这个男朋友就算好男朋友了，是吧？就是如果以后他找一份工作，然后做什么事情跟我商量一下，我觉得这个人还可以。还要跟你商量？就是他，比如就是我闺蜜这件事，还有他买包这个事，他就应该跟我说一下。他要跟你分手，你同意吗？肯定不同意啊，我不想失去他。哦，但是我对他所有的好感觉他都不能理解。哦，觉得委屈吗？不委屈，但是我只要付出他能够开心，我就很高兴了。他经常会做一些奇怪的事儿。还有奇怪的呢？就是他爸妈那件事嘛。我就说我们两个真的是没有未来可言，然后我就这么跟他一说，然后他说好，那我明天回去把我家的户口本拿来，我们两个去领结婚证吧。我就觉得很害怕。害怕什么？就我觉得他做事不带考虑的，冲动是吗？对，然后他还把那个他的所有那个微信女性好友那些全删了，他就说是我的意思，但是我没有，我就觉得很正常，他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那不是我觉得你很重要吗？我这样不是为了表现我的真诚吗？你这样做让我觉得我自己压力很大，我真的是那种很累很累，你知道那种感觉吗？我心里每天都过得特别慌，特别懵，我就不知道该怎么办我自己。两个单纯的孩子啊，面对一场爱情的时候，尤其是男生，对吧？觉得这是真爱和唯一的时候，我该怎么办呢？女生真的害怕了，女生又该怎么办呢？